各位将士，我军退居此处，本是为了和大将军合力制敌，没想到大将军背弃了我们。今天我们将血染沙场，身后就是家乡，纵然流下最后的血，纵然化成大漠里的一具尸骨，我们也要拼死守护它，要让柔然人知道我们大魏将士永不屈服，绝不退让。士兵可以叛我，将军可以弃我，但我花木兰绝不背叛国家。各位兄弟们，吃完斋顿，斩杀他们的单于，砍倒他们的大旗，你们怕